6月28日，陈学冬发布照片庆祝31岁的生日，许愿自己要支棱起来。照片中一只小狐狸玩偶双手合拢，做出许愿的姿势，看起来虔诚又可爱。粉丝纷纷在评论中送出另类祝福：祝你以后潜水不被鱼咬屁股，不被水母折成筛子，艾灸不伤到自己头发，倒立不扭到脖子，抠脚不得甲沟炎，不耳鸣不胃痛不失眠，互动好笑又有爱。随后冷淡酒成员陆柯燃微博晒与陈学冬合照为他庆生，照片中陆柯燃穿着蓝色夹克，干净清爽，一头短发造型显得整个人又飒又美，而一旁的陈学冬则是框架眼镜搭配黑色毛衣开衫，暖男氛围感十足，二人都对着镜头开心微笑比微。陆柯燃还配文：最好的东哥生日快乐，谢谢你帮我打开自己。感谢陈学冬对他的鼓励，陈学冬也暖心回复：都要好好的哟，我们都会好好的。